这次呢来拍乌镇的秀水伊人的外景。我们现在坐落的是在乌镇，乌镇今天的温度现在是快四点了，今天的温度是41度。然后我们前面是进入的是水剧场，水剧场，走，我带你们去看看现场拍摄的状态，跟我来。来来来来，和我们的后台环境，有空调，有音乐，还有啤酒。大家都在一人，我们一人配了一个小风扇，看到没？我们一人配了个小风扇，我们还有绿豆水啊，热不热？热，还差两度，还热是吧？还热。今天41度，今天41度，明天42度。但是艺术的心在燃烧，艺术的心在燃烧。孔导热不热啊？孔导心静自然凉。我心静自然凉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那个拍摄的一个后台的环境。然后我先带大家往前面去看一看拍摄的现场环境。我们这下面是从外面，从屋子的外面，我们是被扛了进来的。不是，它这进来，主要的原因是它车装备车进来，它有装备的需要用人力扛进来。所以你看这么大的一个架子，需要四五个老师用体力人肉带进来的。我们每次搭这么一个架子，可能得消耗2个小时、2个半小时时间。尤其是炎炎的41度的太阳下，下面你看，老师每个人的身上的汗都湿到了腰的位置，甚至到全身都湿透。而且，来，我们来这边来看一眼。二位导演，罗导和陈导。哎，看，特写给上，看。哎呦，这汗珠。哎呦！今天中午在跟他们聊说，就是真正感受到了这个乌镇的热情。嗯，乌镇和乌镇人民对我们的温度。对，这也是证明了我们节目大火的一个前兆，是吧？好。行，我们马上要开始了。对，马上开始了。